谢霆锋搬回张柏芝家1周了，全网都在问谢霆锋为什么突然回头了。他跟王菲好了12年，虽然没有名分没有婚礼，但两个人都不在乎这些东西。可谢贤一走全变了，葬礼上 Lucas 当众撤掉王菲座位牌，父子翻脸全网都看见了。可谁都没想到1个月后，谢霆锋提着一个行李箱站在了张柏芝浅水湾的家门口，不是探视孩子，是搬回来住。当天下午他亲自去接 Lucas 下课，父子俩一前一后走着，没什么交流。但狗仔拍到一个细节，谢霆锋的手搭在了 Lucas 的肩膀上，就那一下整个港媒都炸了。原来7月23日 Lucas 返澳前一天下午，Lucas 到一家律师所，悄悄拿走了一个牛皮纸档案袋，厚厚一沓。他低头看了一眼那个档案袋，嘴角动了一下。从那天起，谢霆锋就开始往浅水湾跑了。起初是送东西，后来是吃饭，再后来是过夜。7月25号 Lucas 飞回澳洲继续学业，谢霆锋亲自送机，父子俩在机场抱了一下就一下，很快分开。但狗仔拍到了谢霆锋的眼睛红了。送完 Lucas 的第二天7月26号，谢霆锋的保姆车停在了张柏芝家楼下，车门打开，谢霆锋自己拎着一个行李箱走进了那扇门。当天晚上张柏芝的 ins 更新了一张照片，一碗汤配了2个字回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可全港都看懂了。后来有媒体拿到了一个独家信息，那天谢霆锋进家门之后，第一件事不是放行李，不是跟张柏芝说话，是往厨房走，准确的说是往冰箱走。因为冰箱上贴了一张纸，一张黄色的便签纸，被一块 Hello Kitty 的冰箱贴压着，纸上的字是 Lucas 的笔记，一共3行，第1行账本可以改，第2行家不能换，第3行爷爷说你是谢家的儿子，不是谢家的经理人。谢霆锋站在冰箱前面站了很久很久，久到张柏芝走过去站在他身后都不敢出声。最后谢霆锋伸手把那张纸条揭下来对折，放进了自己衬衫的口袋里，然后转过身对张柏芝说了一句话，他说我回来了，就3个字，但从他的嘴里说出来，整整迟了15年。很多人问那张纸条上写的账本到底是什么账本，卢卡从律所拿走的那沓文件到底写了什么，能让谢霆锋看完之后立刻放下王菲搬回前妻家。这听起来像8点档的狗血剧，但别急，我拿到了一份东西，一份复印件，当然不是原件，原件被 Lucas 带去了澳洲，锁在昆士兰大学附近某个公寓的保险柜里，但我手上的这份足够让你把整件事串起来了。这是谢家信托基金的补充协议，一共3页纸，是谢贤生前单独委托律师起草的，连谢霆锋本人都只是在 Lucas 拿走文件之后才知道有这个东西存在这3页纸里。写了3件事，每一件都能单独上一整周的头条。先说第一条，谢霆锋名下所有跟谢家相关的资产，包括风味派的股份，包括 PO 朝廷的分红，甚至包括他在浅水湾那栋房子的一半产权全部锁定。锁定的条件是他的婚姻状态。换句话说，如果谢霆锋跟王菲登记结婚，或者以任何形式公开确认长期伴侣关系，那他的资产份额会自动转入 Lucas 和 Quintus 的信托账户，不是冻结，不是暂扣，是直接划走，1毛都不剩。谢贤写这一条的时候没有跟谢霆锋商量，他躺在病床上让律师一个字一个字记下来，然后签字按手印。律师当时提醒过他，四哥这个条款可能会引起很大的家庭矛盾。谢贤说了一句话，他说我走了之后这个家不能散，如果有人要散这个家，那就让他净身出户。这话传出去之后，很多人不理解，说谢贤太狠了，谢霆锋是他亲儿子，为什么要用钱来绑架他？但如果你换一个角度看，谢贤这辈子最在乎的是什么？不是钱，是面子，是规矩，是谢家这2个字。他活着的时候可以容忍谢霆锋跟谁谈恋爱，可以容忍他不常回家吃饭，但有一条谢家的体面不能丢。张柏芝给他生了2个孙子，离婚之后又把2个孩子带得那么好，谢贤嘴上不说，心里是有数的。他认张柏芝这个儿媳，他在公开场合说过不止一次，柏芝是个好女人。这句话他当着媒体说过，当着朋友说过，当着孙子的面也说过，可他从来没有对谢霆锋说过，父亲跟儿子之间有些话一辈子都说不出口。但谢贤用另外一种方式说了，就是这3页纸，他用资产，用法律条款，用谁也改不了的铁规矩，告诉谢霆锋，你选谁我不拦你，但你选谁就要承担什么代价。这个代价谢霆锋扛了12年，他以为他能扛住，反正他不缺钱，反正他也不靠谢家的资产过日子。可他忘了一件事，那些资产不光是钱，是谢贤一辈子的心血，是谢家3代人攒下来的根基。他可以不在乎钱，但他不能不在乎那些东西被划走之后意味着什么，意味着他跟谢家就再也没有关系了。那3页纸上的第2条比第1条更狠，第1条是锁他的钱，第2条是锁他的人。香港信托法规定，信托受益人年满18周岁，有权查阅完整的信托账目，有权质询资产管理人的每一笔操作。 Lucas 刚好满了18，不，他满了19，也就是说从2026年8月2日开始， Lucas 在法律上拥有对谢家信托的知情权、监督权和部分处置权。谢贤在补充协议里特意加了一条附注，如果谢霆锋的婚姻状态影响了信托资产的稳定，长孙有权启动资产保全程序。什么叫资产保全程序？说白了就是 Lucas 可以叫停谢霆锋名下任何一笔大额支出，可以否决他任何一次资产转移，甚至可以要求审计他过去5年的所有财务流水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谢霆锋在财务上被自己的儿子架空了，不是谢贤架空，他是谢贤把刀交到了 Lucas 手上，
而 Lucas 在7月23号那天下午走进那间律师事务所的时候，他清楚的很爷爷给他的这把刀，他拿起来了。所以他出来的时候嘴角带着笑，一个19岁的少年拿着整份信托的命门，走出了那栋楼。他不需要对任何人咆哮，不需要在灵堂上跟父亲争吵，他只需要把那份文件复印一份，放在谢霆锋能看到的地方，剩下的让谢霆锋自己选。而这第3条才是所有条款里面最诛心的一条。谢贤在协议最后一面写了一行手写的字，跟打印的条款不一样，那是他亲手写的字迹，有点抖，但每一个字都能看得很清楚。他说：阿仔，你是我儿子，但 Lucas 是我谢家的长孙，谢家的规矩不传给儿子，传给长孙，这条规矩谁也改不了，包括你。就这一行字解释了所有事。为什么谢贤临终前单独见了 Lucas？ 为什么他把玉佩给了孙子？为什么葬礼的座位安排他只告诉了 Lucas， 而没有提前跟谢霆锋通气？因为谢贤早就决定好了，谢家的下一代掌门人不是谢霆锋，是 Lucas。 谢霆锋这辈子一直觉得自己是谢家的主人，父亲走了，他就是一家之主。可他没想到，在父亲眼里他早就被跳过了，他只是一个过渡，一个把家族从上一代带到下一代的桥梁。桥的任务完成了就退下来，该走的人走，该接班的人接班，这就是谢贤的规矩，冷酷但不残忍。因为他给了谢霆锋一个选择，你可以继续跟王菲在一起，但你要放弃谢家的一切。你也可以回来，回到谢家的规矩里面，回到你该在的位置上，那你什么都不会失去，你只会失去一样东西，你那个我说了算的幻觉。剩下的你照样做你的老板，开你的演唱会，拍你的电影，但你得认账，认谁是谢家真正的主事人。 Lucas 的那张冰箱纸条翻译过来就是：爸，账本在我手里，家在我妈手里，爷爷走了，规矩没走，你选吧。谢霆锋选了他，选了回家。但你要以为这是一个中年男人突然良心发现的故事，那就太小看谢贤了，太小看 Lucas 了，也太小看谢霆锋本人了。谢霆锋这个人，你认识他几十年了，你知道他什么脾气。他这辈子最恨的事情只有一件，被人逼着做选择。当年他跟张柏芝离婚是他自己要离的，没人逼他。他跟王菲复合是他自己要和的，也没人逼他。他开演唱会、拍电影、做菜，全都是他自己想做的。他的人生从来都是他做主。可这一次不一样了，这一次他面前摆着一个他无法拒绝的选择题。选王菲，钱没了，家没了，儿子没了。谢家这2个字跟他再也没有关系，选回家钱还在，儿子还在谢家的门，还朝他开着。唯一要交出去的是那个他赚了20年的，我说了算，你知道吗？对一个像谢霆锋这样的人来说，交出一家之主的位置比交出全部身家还要难，因为他这一辈子都在争这个东西。小时候他争父亲的认可，谢贤太红了，走到哪里都是焦点。谢霆锋小时候跟着他出门，别人指着他那是谢贤的儿子4个字，把他整个人都盖住了。他出道，他唱歌，他演戏，他摔吉他，他玩命拍动作片，他做所有事情都在证明一件事：我不是谢贤的儿子，我是谢霆锋。后来他做到了，他比谢贤还红，他挣的钱比谢贤还多。他走到哪里，别人指着谢贤说那是谢霆锋的爸爸。他争到了，他赢了。然后呢？然后他发现他父亲看他的眼神变了，不是骄傲，是担心。谢贤有一次喝多了，跟老朋友说：阿仔太像我年轻的时候了，什么都想自己扛，什么都想自己说了算，这样不好，容易摔跤。谢贤说的没错，谢霆锋后来确实摔了，摔得很重，车祸、顶包、离婚，每一件事都把他往地上摁一次。可他每次都站起来了，他站起来之后变得更硬、更冷，更不信任何人，只信自己。这种性格让他在外面无往不利，但在家里寸步难行。因为家这个东西就不是给你一个人说了算的，家是商量，是妥协，是你明明不认同，但你还是点头，因为你爱他们。可谢霆锋不会，他不是不爱，他是不会。他跟王菲在一起12年，为什么一直没有结婚？真的是因为2个人都不在乎那张纸吗？有一部分是，但更深的是我。谢霆锋不想再让任何人用任何形式绑住我。结婚证是一张纸，可那张纸背后是责任，是约束，是你不能想走就走，是你要对另一个人负责到底。他怕这个，他离过一次婚，他知道那张纸签下去容易撕掉的时候要脱一层皮，所以他跟王菲维持着一种没有名分但有感情的关系，这样最安全，不用对谁负责，不用跟谁交代，想在一起就在一起，想分开也不用办手续。他以为他聪明，他以为他控制了局面，可他忘了一件事，他父亲谢贤是比他更聪明的人。谢贤活了89年，什么没见过，什么没经历过。他离过婚，他有过很多女人，他这一辈子风流潇洒，什么都不在乎。但有一件事他在乎，就是谢家不能散。他可以不管谢霆锋跟谁谈恋爱，那是儿子的自由，他也可以不管谢霆锋回不回家吃饭，那是儿子的选择。但有一条谢家的根不能断，谢家的规矩不能乱，谢家的门永远得朝着自己人开着。所以谢贤选了一个他儿子这辈子最想不到的人来守这个门。卢卡你知道吗？谢贤选 Lucas 不是没有原因的，这个孩子跟谢霆锋太像了，像到谢贤第一次看见 Lucas 皱眉的样子都恍惚了一下，以为看见了年轻时候的谢霆锋。但 Lucas 跟谢霆锋又不一样，谢霆锋是争， Lucas 是守。谢霆锋是把自己活成了一把刀，见谁砍谁， Lucas 是把自己活成了一堵墙，挡在前面护着后面的人，这种差别谢贤看得清清楚楚。
所以他临终前把 Lucas 叫到病房关着门，聊了58分钟。那58分钟里谢贤到底说了什么？ Lucas 后来只跟他妈妈张柏芝提过一句，他说爷爷跟我说，你爸这辈子太累了，他争了一辈子，争到手的东西他自己都不知道有什么用，你别学他，你只要守住就行了，守住这个家，守住你妈，守住你弟弟妹妹，守住谢家的规矩，剩下的你爸爱怎么折腾随他去。这话听着像在交代后事，实际上是在交权谢贤把守家的权利从谢霆锋手里拿起来放到了 Lucas 的手心里。这个过程没有争吵，没有开会，没有商量，就是祖孙俩在一间病房里，一个说一个点头，就把谢家未来几十年的走向给定下来了。而谢霆锋从头到尾不知情，他知道父亲跟儿子单独聊了很久，他不知道聊了什么，他以为是爷爷疼孙子，交代几句提几话，他做梦都想不到。那58分钟里，谢贤已经把谢家的钥匙交到了那个19岁的少年手上。所以7月23号那天 Lucas 走进那间律所的时候，他不是去要东西的，他是去拿东西的。东西本来就是他的爷爷已经给他了，他只是去办个手续，把那3页纸从那间办公室拿回自己手上，然后复印一份留给自己，再复印一份放在一个谢霆锋一定会看到的地方。你知道那个地方是哪里吗？不是茶几，不是书房，不是床头柜，是冰箱。 Lucas 太了解他爸爸了。谢霆锋这个人天塌下来他都不慌，但他有一个习惯，回家第一件事开冰箱找水喝，这个习惯 Lucas 从小就知道。他小时候跟着谢霆锋住过一段时间，每天放学回来，谢霆锋就算再忙也会从厨房走出来，开冰箱拿一瓶水拧开喝一口，然后问他今天怎么样。就这个动作 Lucas 记了10几年，所以他知道要想让谢霆锋看到那张纸条，只有贴在那个地方，冰箱门正中间。一开门第一眼就能看见 Lucas 写那张纸条的时候，张柏芝在旁边看着，他没有出声。他看见儿子坐在餐桌前面，拿了一张黄色的便签纸，想了很久才落笔。第一行写了一半划掉了，又写又划掉，一共写了4遍才定下来那3行字。张柏芝后来跟朋友说，那3行字每一个字都是 Lucas 自己想出来的，他没有教，谢贤也没有教，是那个孩子自己从心里长出来的话。3行字没有一个字的废话，没有抱怨，没有指责，没有情绪，就那么安安静静的躺在黄色的便签纸上，像是随口说了一句今天天气不错。可你仔细看第一行，账本可以改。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？是 Lucas 在告诉谢霆锋，爸，你不用担心，账本上的条款不是不能动的，法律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我不是来逼你的，我是来告诉你你有选择。第2行家不能换，这句话才是真正扎进去的。那下账本可以改，但家不能换。你换一个女人，你换一座城市，你换一种活法，你都可以，但谢家只有一个，你换不了。第3行，爷爷说你是谢家的儿子，不是谢家的经理人。这句话是 Lucas 替谢贤说的，谢贤活着的时候说不出口，他对儿子太严厉了，严厉到所有关心的话到了嘴边都变成了规矩，都变成了要求。可他走了之后， Lucas 替他把那句话补齐了，你不是来给谢家打工的，你是谢家的儿子，你姓谢，你流的血是谢家的血，你不用证明什么，你只要回来就好了。谢霆锋站在冰箱前面看着那3行字看了多久呢？张柏芝后来说，他做了个汤，从洗菜到切菜到下锅大概20分钟，谢霆锋一直站在那里没有动，他不敢走过去，他就站在厨房门口看着谢霆锋的背影。那个背影他太熟悉了，那是他18岁就认识的人，那是他给生了2个儿子的人，那是他离婚之后15年里每年过年都会发一条短信说新年快乐的人，那是他每一次在新闻上看到都还是会停一下的人，那是他以为这辈子再也不会站在他厨房里的人。然后他看见谢霆锋的肩膀动了一下，很轻，但他看见了他在发抖。谢霆锋这个人出了名的冷，出了名的硬，出了名的面无表情，但那天他在一张冰箱贴压着的便签纸前面站到肩膀发抖，他没有哭出声，没有蹲下去，没有做任何失控的事情。但那一刻整个厨房里安静的连汤咕嘟咕嘟冒泡的声音都显得特别吵。最后谢霆锋伸手把那张纸条接下来，他的动作很慢，像是怕撕破了它。他把纸条对折，不是随便折一下，是整整齐齐的折对齐边角，像是折一张很重要的文件。然后他把它放进了自己衬衫的口袋里，左胸口那个口袋，心脏正上方的位置。他拍了拍那个口袋，转过身看着张柏芝。张柏芝站在厨房门口，手里还拿着汤勺，围裙上沾着水，头发随便扎了一个马尾素颜，眼角有皱纹，就是一个普通中年女人在厨房做饭的样子。可谢霆锋看着她看了好几秒，然后说我回来了。张柏芝什么都没说，他转身把火关了，把汤盛出来，端到餐桌上摆了2副碗筷，然后坐下。谢霆锋也坐下，他们就那样面对面喝了一碗汤，没有拥抱，没有哭，没有说任何多余的。但张柏芝后来发了一条 ins， 一碗汤2个字回来了，这3个字他等了15年那碗汤喝完。谢霆锋没有走，他坐在那张餐桌前面，碗空了，他没起身。张柏芝站起来收碗，他把碗按住，说了一句我来洗。张柏芝愣了一下，他认识他30年了，从来没有一次都没有见过。谢霆锋主动说要洗碗，他没跟他抢，他松了手，站在旁边看着他端着2个空碗走到水槽前，拧开水龙头挤了一点洗洁精，一个一个洗，洗得很慢，碗沿转了3圈，冲水冲了很久。
像是在用那点水声给自己拖一点时间。他不知道怎么开口，他这辈子在几万人面前弹吉他都不怯场，在悬崖边上拍动作戏都不眨眼。但那天他在一个水槽前面站了10分钟，不知道第一句话该说什么，最后还是张柏芝先开的口。他说 Lucas 走之前把冰箱塞满了，他说怕你回来的时候冰箱里什么都没有。谢霆锋的手停了一下，然后继续洗，洗完擦干放回碗架，每一个动作都做得特别认真，认真到不像谢霆锋。他把手擦干净，转过身看着张柏芝，他说 Lucas 什么时候回来圣诞节？张柏芝说他学校那边请不了长假，但他说了圣诞节一定回来，他说有几件事要当面跟你聊。谢霆锋点了点头，就没再问了。那天晚上他没有回自己的公寓，也没有去酒店，张柏芝给他收拾了客房，被子是新换的枕头，是 Lucas 之前用的那个，上面还有一点洗衣液的味道。谢霆锋躺下去的时候盯着天花板看了很久，那间客房他以前住过很久以前了，那时候 Lucas 才3岁， Quintus 还在学走路，他半夜收工回来，怕吵醒张柏芝和孩子们就睡这间房。那时候这间房的窗帘是米色的，床头柜上放着一家4口的照片，现在窗帘换了深灰色，床头柜上空空的，什么都没放，但枕头旁边放了一张折好的纸条，他拿起来展开，是 Lucas 的笔记，不是冰箱上那张，是另一张，上面写了一句话：爸，客房床头的抽屉里有一本相册，你翻一下。谢霆锋打开抽屉，果然有一本相册，不大，封面是黑色的硬壳，边角有点磨损了。他翻开第1页就愣住了。第一张照片是他跟张柏芝结婚那天，婚礼上人很多，但照片里只拍了他们2个人。张柏芝穿着婚纱，笑得眼睛弯弯的，他站在旁边穿着白色西装也笑着。那一年他27岁，他都不记得自己曾那样笑过。往后翻，是 Lucas 出生那天，张柏芝躺在病床上满头汗，头发都贴在脸上，但他在笑，怀里抱着一个小小的婴儿。谢霆锋站在床边，低头看着那个婴儿，表情有点傻，像是还没反应过来自己当爸爸了。再往后翻， Quintus 出生了，一家4口坐在家里的沙发上， Lucas 抱着弟弟，张柏芝靠着谢霆锋的肩膀，阳光从窗户外面照进来，照片有点曝光过度，但那种暖从纸面上透出来。翻到一半，谢霆锋停住了，有一张照片是他自己都不记得什么时候拍的，应该是某个夏天的傍晚，他在家里的阳台上打电话，张柏芝从后面偷拍的。他穿着白色的 T 恤，头发有点乱，靠在栏杆上，夕阳照在他的侧脸上，轮廓很柔和，跟现在那个下颌线绷得紧紧的谢霆锋简直不像同一个人。他盯着那张照片看了很久，那时候他还没开始留胡子，眼睛里还没有那么多东西，就是一个普通的年轻人。下班回家站在阳台上跟朋友聊聊天，等着里面喊他吃饭。那张照片上没有任何一个地方看得出这个人后来会经历那么多事，会离婚，会跟父亲翻脸，会跟12年的恋人分开，会站在冰箱前面发抖。他轻轻把相册合上放回抽屉里，然后他发现抽屉最里面还有一个信封，白色的信封没有署名。他拆开，里面是一张卡片， Lucas 写的：爸，这本相册是爷爷给我的，他说让我长大了再看，但我今年翻了，我觉得你也应该看看，有些东西你忘了，但照片替你记着。还有爷爷说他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就是你小时候，他没陪你长大，所以他走之前跟我说让我告诉你不要跟他一样。谢霆锋把卡片折好放回信封里，塞进自己衬衫的口袋，跟冰箱上那张纸条放在一起。他关掉台灯，躺回床上。那晚他没有睡着，但他也没有翻来覆去，就那么平躺着，看着窗外的天光从黑变灰再变亮。第二天早上他6点就起来了，去厨房做了一顿早饭，煎蛋、烤面包，热牛奶端到餐桌上摆好。Quintus 起床的时候看见谢霆锋坐在餐桌旁边，差点以为自己还没睡醒。他站在楼梯口愣了好几秒才叫了一声爸。谢霆锋抬头，回来吃饭。Quintus 慢吞吞地走过来坐下，拿起叉子戳了戳那个煎蛋，低头说了一句：你这辈子都没给我做过早饭。谢霆锋拿着杯子的手顿了一下，然后他说以后可以天天做。这话说得很轻，轻到不像谢霆锋会说的话，但 Quintus 听到了。他低头吃了一口煎蛋没说话，嘴角动了动。那顿早饭吃了快1个小时，父子俩没聊什么大事儿，就聊学校的事儿，聊足球，聊 Quintus 最近在玩什么游戏，像2个不熟的人在慢慢找合适的话题。但那种气氛，张柏芝站在2楼楼梯口看着，心里说不清楚是什么感觉。他没下去，没打扰，就那么站了一会儿，然后转身回了房间。他知道有些事不是一天能补回来的，但至少开始了。那天下午，谢霆锋去了一趟 Lucas 在澳洲的学校，他没提前告诉 Lucas， 下了飞机才给他打电话。Lucas 接电话的时候还在图书馆，听见谢霆锋说我在你们学校门口的咖啡店，你出来一下。Lucas 在那头沉默了3秒钟，然后挂了电话。10分钟后，他出现在咖啡店门口，穿着帽衫，背着书包走过来的时候步子很稳，但谢霆锋看见他攥书包带的手指有点发白。他坐下来要了一杯美式，谢霆锋要了一杯热巧克力。Lucas 看了他一眼，你以前不喝这个。谢霆锋说你妈说我胃不好，少喝咖啡。Lucas 低下头用吸管搅了搅冰块，2个人对坐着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谢霆锋从口袋里拿出一样东西放在桌上推过去。Lucas 低头一看，是那本黑色封面的相册，他抬头看着谢霆锋。谢霆锋说你抽屉里的我看了。Lucas 没说话，谢霆锋又说你夹在里面的那张卡片我也看了。
Lucas 的喉结动了一下，谢霆锋说，你说的对，有些东西我忘了，你帮我记着，谢谢你就3个字，谢谢你从谢霆锋嘴里说出来，比他在台上唱一整首歌还难。Lucas 低头看着那杯美式，冰块在慢慢化，他想了很久，然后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，爸爷爷走。那天我跟你说过一句话，我说你让他坐那里也行，我走那句话，我不是说气话，我是认真的，我愿意走，但我不能让我妈受委屈，你明白吗？谢霆锋点了点头，他明白，他现在比以前任何时候都明白。Lucas 继续说，爷爷跟我说，你只是不会当爸爸，不是不想当，他说你小时候也没人教你怎么当儿子，你都是自己学的，所以你也得自己学怎么当爸爸。谢霆锋没接话，他端起那杯热巧克力喝了一口，有点烫，他放下杯子说了一句，那你教我。卢卡愣住了，他以为他爸会解释，会找理由，会说一堆关于王菲的事，关于他自己的难处，但他没想到谢霆锋说了那3个字，那你教我。一个父亲跟儿子说，那你教我。Lucas 低下头，鼻尖有点红了，他把帽衫的帽子拉上来，遮住了半张脸，闷着声音说了一句，你先把那杯热巧克力喝完，别浪费。谢霆锋笑了，真的笑了，嘴角弯起来，眼角有几条皱纹，但那种笑跟他27岁结婚那天一模一样。谢霆锋从澳洲回来的那天是7月28号飞机落地香港的时候，下午5点，他关掉飞行模式，手机震动了1分钟，几十条未读消息，他没有点开看，把手机翻了个面，扣在座椅扶手上，但他知道有一条消息，他是迟早要面对的王菲发来的，只有6个字，你还好吗？问得很轻，轻到像是怕惊动什么，可他认识他12年，他知道这6个字后面藏着多少他没问出口的东西。你去哪儿了？你为什么不接电话？你住进他家了是不是？你到底什么意思？王菲没问他，就是那种人，越在意的事越不追问。等你自己说，他等了4天，等到谢霆锋主动联系他，那天是7月30号晚上，谢霆锋约他见了一面，没在公寓，没在餐厅，在一个他们都去过的地方，中环的一家茶馆，很小的店，藏在2楼，窗外能看见半条街的霓虹灯。他们以前来过几次，每次都是深夜，店里没别人，老板娘认识他们泡完茶就躲进后厨不打扰。那天晚上谢霆锋先到的王菲进来的时候，看见他坐在靠窗的位置，面前的茶已经凉了半杯，他坐下来没摘口罩，就这么看着他。谢霆锋给他倒了一杯茶推过去，他说对不起，就3个字。王菲端起茶杯，没喝捧在手心里，低着头看着水面，他说你说我听着。谢霆锋沉默了很久，然后从衬衫口袋里拿出一样东西放在桌上，是那张冰箱纸条，折得整整齐齐，但边角已经起毛了，他这几天反复折开又叠回去。王菲看了一眼那张纸条，没伸手碰，只是看着那3行字看了很久，然后他说 Lucas 写的。谢霆锋点头，王菲把纸条轻轻推回去，他说字写的挺好的，像你。谢霆锋把纸条收回去，重新叠好放回口袋，他说我回浅水湾了。王菲听了没有表情，没有变脸，没有站起来走人，他就那么坐着，端起那杯茶抿了一口，放下他说我知道。谢霆锋愣了一下，你知道？王菲说全香港都知道了，你觉得我会不知道吗？空气停了几秒，谢霆锋不知道该说什么，王菲替他说了，他说你不用跟我解释，我不是来跟你要解释的，我就是来看你一眼，看你还好不好。谢霆锋喉结动了一下，他说我没事。王菲看着他看了很久，然后他笑了一下，很淡，嘴角轻轻弯了弯，他说你撒谎，你整个人都不好了，你从坐下来到现在没有1分钟是放松的，你肩膀是硬的，你说话的时候手指一直在摸那个口袋，你紧张的时候才这样，我认识你12年，你瞒不过我。谢霆锋低下头，手指果然在摸着衬衫口袋的位置，他自己都没意识到。王菲把他的杯子拿过来，重新给他倒了热茶，他说喝点热的，你胃不好，别老喝凉的了。谢霆锋端起茶杯喝了一口，烫到了舌头，但他没吐出来，就那么咽下去了。王菲看着他，眼神很安静，没有责备，没有怨恨，也没有挽留，就是一个看了你12年的人，在最后一次面对你的时候，只想确保你吃得好不好，穿得暖不暖。谢霆锋放下杯子，他说我对不起你。王菲摇了摇头，他说别这样说，我们之间没有谁对不起谁，你陪了我12年，我陪了你12年，谁也不欠谁。他顿了顿，又说但有一件事我要问你。谢霆锋抬头看他，王菲说你回来是因为钱，是因为你爸的条款，是因为 Lucas 拿着账本，还是因为你想回来？这个问题很轻，但是最重的一个。谢霆锋没有立刻回答，他想了一会儿，然后说一开始是钱，是条款，是账本。王菲点了点头，像是早就猜到了。谢霆锋继续说，但后来我去了一趟澳洲，我去见了 Lucas。 王菲没打断他，他安静地听着。谢霆锋说，他给我看了一本相册，我从第1页翻到最后1页，翻了很久，我翻到一张照片是我自己都不记得的，我站在阳台上穿着白 T 恤在打电话。王菲问，然后呢？谢霆锋说，我看了那张照片很久，然后我想起来那天是 Lucas 出生的第37天，我收工回家，站在阳台上打电话，打给谁我不记得了，但我记得张柏芝从后面偷拍我的时候，我回头看了他一眼，他拿着相机对着我笑，我那时候觉得就这样过一辈子也挺好的，后来我忘了，我把那种感觉忘了。谢霆锋说到这里停了一下，他低头看着杯子里剩下的半杯茶，茶叶沉在杯底，像所有过去的事一样沉在那里，捞不起来了。他说，我不是因为钱回去的。
钱的事儿我可以再挣。我谢霆锋这辈子还没穷到要靠遗产过日子，我是因为我翻完那本相册之后，突然发现我丢了15年，丢了一个家，丢了一个我其实一直想要回去的地方，只是我不敢承认。王菲听完沉默了很久，然后她站起来拿起了自己的包，谢霆锋也站起来，王菲走到他面前，伸手把他衬衫领子上一个线头摘掉了，动作很轻，像以前每一次一样。他说你回去吧，好好当爸爸，你当的不太好，但你学得快。谢霆锋鼻子一酸，他伸手想抱他，王菲往后退了半步，笑着说别抱了，抱了你就走不了了，走了就走了，别再回头看我，你好好的就行。他转身走了没有，回头门关上，茶馆里只剩下谢霆锋一个人。他站在窗前，看着王菲走出楼下的大门，拦了一辆车，上车，车开走了。霓虹灯倒映在车窗玻璃上，一闪一闪的。谢霆锋站在那里站了很久，直到老板娘从后厨出来，轻声问了一句：谢先生还要添水吗？他摇了摇头，把杯子里剩的茶喝完，结了账走出茶馆。那天晚上他没有回自己的公寓，直接叫了车去浅水湾。他坐在后座，窗外的路灯一盏一盏往后掠过去，他用手按了按胸口的那个口袋，里面有2张纸，一张是冰箱纸条，一张是 Lucas 写的卡片。他摸了摸它们，像是在确认这些东西是真的，这一天是真的。他回家了，是真的。车门打开，他站在浅水湾那栋房子的门口，院子里灯亮着，是暖黄色的厨房的窗口透出一点光，有人在里面走动。他掏出钥匙插进锁孔的时候手有点抖，他拧了一下，门开了。客厅里 Quintus 坐在沙发上打游戏，听见声音抬头看了他一眼，说了一句回来了，饭在桌上。妈说你肯定没吃饭。谢霆锋站在门口换鞋的动作停了半秒，他看着桌子上一荤一素一碗汤，一副碗筷摆得整整齐齐，汤还冒着热气。他走过去坐下，拿起筷子夹了一口菜放进嘴里，嚼着嚼着眼睛里有什么东西在打转。他没让它掉下来，他低头吃饭，把一碗饭一碟菜一碗汤全部吃得干干净净。他把碗筷收进水槽，刷了擦干放回碗架，然后走到客厅，坐在 Quintus 旁边，看着那个游戏画面说了一句：你那个技能放早了。 Quintus 斜了他一眼说：你懂什么？你又不打这个游戏。谢霆锋说：我学一下，你教我。 Quintus 嘴角翘了一下，把另一个手柄递给他说：那你这把死了别怪我。谢霆锋接过来按了开始键，画面亮了。那一刻客厅里只有游戏的声音，还有2个男人，一个40多岁，一个10几岁，一人一个手柄坐在沙发上，偶尔说一句：那边有人，你躲一下，我救你。没什么惊天动地的对话，但那个场景谢贤如果看见大概会笑，因为他在天上等了15年才等到这个画面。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下去了。谢霆锋住在浅水湾，每天早起做早饭，送 Quintus 上学，然后去公司，晚上尽量7点前回来，有时候带点菜回来，有时候带2杯奶茶。张柏芝不爱喝，但他每次都会买一杯热的少糖的，放在他惯常坐的那张桌子前面。他也不说什么，有时候喝了，有时候放在那里凉了，第2天倒掉，但谢霆锋天天买，像是用这种方式告诉他：我记住了，你爱喝什么。我以前没记住，现在记住了。那段时间港媒的狗仔每天都在浅水湾蹲着，拍到谢霆锋拎着菜回家，拍到他在门口换鞋，拍到他跟 Quintus 在院子里踢球，拍到他和张柏芝隔着窗户，一人站在厨房里，一人站在院子外，就那么隔着玻璃对望了一下，没什么大动作。但每张照片传出去，评论区都炸一次，有人骂他渣，有人替王菲不值，有人说是剧本，有人信他真的回头了。外面的声音很大，但屋子里面很安静，那种安静不是冷，是2个人都在小心翼翼的不碰碎任何东西。张柏芝不提王菲，谢霆锋不提过去，2个人之间的话不多，但每句话都不是没话找话。有一天傍晚，谢霆锋在院子里站着，看着天边的晚霞。张柏芝从屋里出来，手里端着一杯水递给他，他接过来喝了一口，他问了一句：你以后还开演唱会吗？谢霆锋说：开的档期都定了。张柏芝点了点头。哦，顿了一下又加了一句：那下一场带孩子们去看吧，他们还没看过你现场唱歌。谢霆锋转头看着他，夕阳照在他脸上，他眼角那几条纹路比以前更深了，但那一眼神跟20年前他第一次见他的时候一模一样。他说好，带你们去前排最好的位置。张柏芝笑了一下，没说什么，转身回屋了。可他走进去的时候，谢霆锋看见他抬手抹了一下眼角，他不知道他是在笑还是在哭，他只知道那天晚上他站在院子里把一杯水喝完，站了很久，看着天从橘色变成深蓝，然后他掏出手机给 Lucas 发了一条消息：爸，下个月开演唱会，你有假的话回来。 Lucas 过了10分钟才回一个字好，又过2分钟又来了一条穿帅点，别给我丢人。谢霆锋看着那行字在院子里笑出了声，那笑声不大，但张柏芝在屋里听见了，他把围裙解下来，叠好嘴角弯了弯。那场演唱会是谢霆锋青岛站之后临时加的香港场，时间定在8月22号，地点是红磡体育馆。你知道8月22号是什么日子吗？很多人第一反应是谢霆锋和张柏芝的离婚纪念日，对，2011年8月22号他们正式签字离婚。这个日子全港娱乐版都记得，每年一到8月22号，那些盘点谢张情史的稿子就会准时出现。所以谢霆锋把演唱会定在这一天的时候，媒体疯了，所有人都以为他疯了。他是故意的吗？还是巧合？他是想借演唱会回应什么吗？没有人知道。媒体打电话给经纪人，
经纪人说不回应，打电话给英皇。英皇说档期早就定了，什么都问不出来，只有一个人知道。8月22号不是离婚纪念日，至少对谢霆锋来说，今年开始不是了。他选了这一天开演唱会，是因为 Lucas 8月22号结束暑期课程，从澳洲飞回来。那天傍晚落地，谢霆锋要去红恨彩排，但他先去了机场。他站在到达口，看着 Lucas 推着行李箱走出来，穿着黑色卫衣，戴着棒球帽，帽檐压得很低，但谢霆锋一眼就认出来了。他在那顶帽子上看到了一个小标签，是张柏芝亲手缝上去的，写了个字母 L。那是 Lucas 小时候，他怕孩子弄丢帽子，每顶都缝了名字缩写。Lucas 现在19岁了，还戴着那顶帽子，标签都褪色了，但没拆。Lucas 走出来，看见谢霆锋站在那边，没挥手，没喊爸，就那么一步一步走过来，走到面前摘了帽子，说了一句烫头了。谢霆锋摸了一下自己新做的发型，Lucas 把帽子扣回头上，行吧，凑合。父子俩上了车，谢霆锋开车， Lucas 坐副驾驶，一路上没聊什么，偶尔 Lucas 说一句那边学校的事，谢霆锋回一句注意休息，像一对不太熟的父子在练习对话。但等到红灯的时候，谢霆锋侧过头看了一眼 Lucas， 靠着椅背帽檐遮住了半张脸，但谢霆锋看见他嘴角是翘着的。晚上7点半，红恨体育馆后台，谢霆锋在化妆间里准备，他穿着黑色西装，妆化到一半，工作人员进来说谢先生家属到了，他放下手里的东西没说话，他走到后台的侧台帘子后面，轻轻掀开一角，看下去第一排正中间，张柏芝坐在那里，穿着一件米白色的针织衫，头发披着素颜，安静地坐在灯光暗处。旁边是 Quintus， 穿着一件崭新的黑色 T 恤，正低头玩手机。在旁边是 Dylan， 是 Marcus 最小的那个。4胎小妹妹被张柏芝抱在怀里，裹着粉色的小毯子，睡着了，还差一个位置空着。Lucas 还没落座，他站在过道里跟工作人员说了句什么，然后他走到那个空位前坐下来了，坐在张柏芝的右手边，左手边是 Quintus， 一家6口整整齐齐坐在第一排。谢霆锋看着那个画面，看了很久，帘子后面很安静，没有人催他，直到舞台监督轻轻敲了一下门，谢先生还有5分钟。谢霆锋放下帘子，转过身，对着镜子看了一眼，自己妆化好了，但眼眶有点红。化妆师刚要开口，他说没事就这样。他拿起话筒，推开化妆间的门，走向舞台。灯光暗下来，全场安静。幕布拉开，他走出来的时候，全场尖叫。但他第一眼看的是第一排左边那片区域，张柏芝在，孩子们在，全都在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拿起话筒，对着下面3万个人说了一句话。他说今天是什么日子，你们都知道。台下有人喊离婚纪念日，有人在笑，有人在起哄，有人在拿手机拍。谢霆锋笑了，他说对，今天是8月22号，15年前的今天，我签了一份离婚协议。台下安静了一点。他又说，但今天我想重新定义这个日子，从今年开始，8月22号是谢家的家庭日，是我跟我儿子 Lucas 第一次一起回家的日子。他看向第一排， Lucas 坐在那里，手插在口袋里没动，但下巴绷紧了。谢霆锋对着话筒，声音有点哑，他说 Lucas， 谢谢你，谢谢你替我守住了这个家，也谢谢你。等我回来，全场3万个人安静了3秒，然后掌声像潮水一样涌过来。 Lucas 坐在第一排，低着头，抬手压了一下帽檐，他没哭，但他旁边的张柏芝低头亲了一下怀里的小妹妹的额头，一滴泪落在粉色的小毯子上，浸开了一个小圆点。谢霆锋站在台上，远远看见了，他转过身对乐队点了点头。音乐响起来，第一首歌，谢谢你的爱1999。他在台上唱，台下3万个人跟着唱。第一排中间那6个位置，有人在轻轻跟着哼，有人在哭，有人在笑，有人把帽檐拉得更低了。那首歌快唱完的时候，谢霆锋走到舞台边缘，蹲下来对着第一排的方向把话筒递出去，唱了最后一句。整首歌是对着张柏芝的方向唱的，对着那6个位置唱的，对着他迟到了15年的那句我回来了唱的。他没有说破，但坐在第一排的人都看见了，他眼眶里有东西在灯光下闪了一下，他没有让他掉下来。他是谢霆锋，他不在台上哭，但他回到家，在冰箱前面，在相册前面，在儿子的纸条前面已经哭够了。所以那天晚上演唱会结束之后，他回到浅水湾，张柏芝和孩子们先回了 Lucas 陪他，到最后从红恨出来的时候凌晨1点了。父子俩走路回家，没有坐车，就那么沿着弥敦道走着，路上没什么人，路灯把2个人的影子拉得很长。 Lucas 走了一段，忽然开口说了一句，爸，你今晚唱得挺好的。谢霆锋了一声，然后他伸手搭在了 Lucas 的肩膀上，不是拍一下，是实实在在的搭着。 Lucas 没有躲，他往前走了几步，然后侧头看了一眼那只搭在他肩膀上的手，那只手有点凉，但没松开。2个男人一高一矮，走在凌晨的香港街头，路灯一盏一盏往后掠过去，没有人说话，但那几分钟里什么都说了。那个凌晨父子俩走了快40分钟，从红恨走到尖沙咀，又从尖沙咀走到佐敦。 Lucas 的步子不算快，谢霆锋的步子也不快，2个人就那么并肩走着，搭在肩膀上的那只手一直没有拿下来。走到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，红灯亮了，他们停下来。 Lucas 忽然开口，声音很轻，像是自言自语，他说爷爷走之前最后跟我说的一句话，不是关于账本的。谢霆锋侧过头看他， Lucas 盯着对面那个红色的倒计时数字，他说爷爷说，阿仔，你爸爸小时候很想养一条狗，但我没让他养，因为我觉得家里够乱了。后来他长大了，再也没提过这件事。
可我知道他一直记得。Lucas 说到这里停了一下，红灯变绿了，他没有迈步，谢霆锋也没有催他，他就那么站在路边继续说，爷爷说，我这辈子欠你爸爸最多的事情不是钱，不是房子，是我从来没问过他你想要什么，我只是一直告诉他你应该要什么。然后爷爷拉着我的手跟我说，你爸现在跟我当年一样，他也觉得自己什么都是对的，可他不是坏人，他只是忘了怎么问自己到底想要什么。Lucas 转过来看着谢霆锋，他说，爷爷让我替他问你一句，你现在知道你想要什么了吗？街灯照在两个人脸上，谢霆锋看着他的儿子，那个19岁的少年，站在凌晨2点的香港街头，替一个已经走了的老人问出了那个迟了40年的问题。谢霆锋的喉结动了动，他开口，声音很哑，他说，我想要一个家，一个能回去的地方，一个不管我在外面变成什么样打开门还有人等我吃饭的地方。 Lucas 听完没说什么，他转回去看着对面那盏绿灯说了一句，走吧，再不走天亮了。他迈开步子穿过了马路，谢霆锋跟在后面，他看着 Lucas 的背影，穿着那件黑色卫衣，帽子歪歪的扣在头上，走路的时候肩膀微微晃着，跟他年轻的时候一模一样。可这个人是他的儿子，是他这辈子最对不起却也最对得起他的那个人。谢霆锋快走2步追上去，两个人继续走着，谁都没再开口，但那种沉默跟3个月前在灵堂上的沉默已经完全不同了。回到家凌晨2点半，客厅的灯还亮着，张柏芝坐在沙发上，怀里抱着小妹妹已经睡着了，电视开着声音关了，她靠在沙发靠背上，眼睛闭着，听见开门声，她睁了一下眼，看见谢霆锋和 Lucas 走进来，她把小妹妹轻轻放在旁边的摇篮里，站起来说了一句，我去热汤，你们坐着，转身走进厨房。 Lucas 换了鞋，走到冰箱前，打开门拿了一瓶水，然后他回头看了一下冰箱门，那张他贴上去的纸条已经不在了，他顿了一下没问，关上冰箱门，拧开瓶盖，喝了一口水，然后他转头看了一眼谢霆锋，谢霆锋站在玄关也在看他，两个人隔着半个客厅互相看了一眼。谢霆锋说，纸条我收起来了。 Lucas 了一声，放在哪儿了？谢霆锋拍了拍左边的衬衫口袋，这儿随身带着。 Lucas 低下头，用瓶子碰了一下自己额头，像是说知道了，又像是在藏一个笑。他转身上楼了，走到楼梯一半，回过头说了一句，爸，明天早上我想吃你做的炒蛋，上次 Quintus 说你会做了。谢霆锋站在下面，抬头看着他儿子站在楼梯上1.8米的个子站在那儿，却还像个小孩一样问他明天的早饭。他点头说，蛋要全熟的还是半熟的？ Lucas 想了想，半熟。爷爷说你煎半熟蛋最厉害。谢霆锋愣住了，他父亲从来没有当面夸过他做饭，从来没有，可原来他什么都知道，他只是不说。 Lucas 已经转身上楼了，脚步声越来越远。谢霆锋站在客厅里站了一会儿，然后他走进厨房，张柏芝正在盛汤，听见他进来没回头说， Lucas 跟你一起回来的。谢霆锋了一声，张柏芝把汤碗放在托盘上，转过身递给他一碗，说喝了早点睡，明天还要早起做炒蛋呢。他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可那话里有一种很淡的笑意，像是他已经接受了一切，接受了这个人回来了，接受了他可能还会犯浑，接受了他当父亲当的没那么好，但他再学就够了。谢霆锋接过那碗汤，低头喝了一口，还是烫的，但他盛汤的时候每次都帮他吹了吹。15年前是这样，现在还是这样。他端着那碗汤，忽然说了一句柏芝。张柏芝抬头看他，他说对不起。这句话他从来没对他说过，离婚的时候没说过，这15年里没说过，搬回来那天也没说。可那天晚上凌晨2点40分，他端着汤站在厨房的灯下面，对他说了对不起。张柏芝看着他看了很久，然后他伸手把他衬衫领口的褶子抚平了，动作很轻，像以前一样。他说知道错就行，碗喝完放水槽里，明天我洗。他转身出去了，走到门口的时候停了一下，背对着他说了一句，我等你这句话等了15年。他说完就走了。谢霆锋一个人站在厨房里，手里那碗汤还在冒着热气，他低头喝了一口，又喝了一口，直到把整碗汤喝完。他洗碗擦干，放回碗架，然后他走到冰箱前，打开门，里面整整齐齐。张柏芝把东西分类放好了， Lucas 买的那瓶水放在最上层，旁边有一盒鸡蛋，贴了一张小纸条，写着明天炒蛋，用这个，新鲜的。他笑了一下，关上冰箱门。他想了想，从客厅的抽屉里找出一支笔，一张便签纸。他坐下对着那张纸想了很久，落笔写了一行字。他的字迹跟 Lucas 不一样，他写字用力，笔划很重，像是要把每个字都刻进纸里面。他写的是你爷爷说的对，半熟蛋我确实最会写完。他把便签纸贴在冰箱上，用 Lucas 留下的那块 Hello Kitty 冰箱贴压住位置，跟之前那张一模一样。然后他上楼路过 Lucas 的房间，门缝里透着一线光，他停了一下，轻轻敲了一下门，里面 Lucas 说了一声干嘛？他说蛋的事，我给你留了张条贴冰箱上了。里面沉默了2秒，然后 Lucas 说看到你那条了，还行吧。谢霆锋站在门外摸了摸鼻子，又说那你早点睡。 Lucas 说你也是。他没走，站在门口又加了一句爸。谢霆锋了一声。 Lucas 说欢迎回家，就4个字从门缝里传出来，不轻不重，刚好。谢霆锋站在门外没说话，他抬手在门上轻轻拍了一下，然后转身回了自己房间。那天晚上他睡得很好，没有失眠，没有翻来覆去，没有看天花板到天亮，他睡着了，做梦了。梦里他站在一个院子里，阳光很好，
有一个老人坐在藤椅上，戴着墨镜，穿着白西装，对着他笑。老人没说话，就是笑着冲他点了点头。谢霆锋在梦里站了一会儿，然后他走过去，蹲在老人旁边叫了一声。爸老人摘下墨镜，看着他说了一句：“蛋煎得不错，以后天天给孩子们做。”谢霆锋点头说好，然后就醒了。窗帘缝里透进来一丝光。天亮了，他下楼，冰箱上，他昨晚贴的那张纸条旁边又多了一张是 Lucas 的笔记，上面写着：“那我检查一下，如果合格，以后每天的炒蛋都归你。”谢霆锋站在冰箱前面，看着那行字笑出了声。他打开冰箱门，拿出那盒鸡蛋，点火，热锅倒油敲蛋，蛋液在锅里摊开的那一瞬间，发出滋啦滋啦的响声，很吵，但很好听。张柏芝抱着小妹妹下楼的时候，闻到的就是这股味道。她站在楼梯口，看着谢霆锋站在灶台前面，围着他那条旧围裙，一手拿着锅铲，一手扶着锅柄，动作熟练，像是他一直就在那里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他没有走过去，只是站在楼梯口看了很久，然后他低头亲了一下怀里的小妹妹的额头，轻声说了一句：“看你爸爸在做饭呢。”小妹妹醒着眼睛睁得圆圆的，看着那个方向笑了。那天早上，一家6口围在一张桌子前面吃炒蛋喝牛奶。Lucas 吃了一口，低头又吃了一口，然后说还行，不算特别厉害，但能吃。Quintus 在旁边补了一刀：“那你别吃啊。” Lucas 把盘子往自己这边挪了挪，你管得着吗？ Marcus 在旁边笑， Dylan 跟着笑，最小的那个在张柏芝怀里也咧着嘴。谢霆锋坐在主位上，看着这一桌子人，低头扒了一口饭，嘴角弯着。那天早上浅水湾的阳光很好，照在餐桌的碗沿上，照在 Lucas 的帽子上，照在张柏芝的围裙上，照在那张冰箱上的便签纸上。2张纸条并排贴在那里，一张是 Lucas 写的，账本可以改加不能换；一张是谢霆锋回他的：“你爷爷说的对，半熟蛋，我确实最会。”2张纸条之间隔着19年的日子，却只隔了1厘米的距离。